大风吹过来，高达3、4层楼的鹰架瞬间倒塌，就倒在对街的民宅上，把招牌砸毁，民众赶紧移车。抓给一边啦，抓给一边啦。 机车移走，轿车开走。基隆七堵区的福三街一早居民就被巨大声响吓坏了，一定会压到电线。对，结果后来真的压到电线了。真的啊，乒乒乓乓，我们家就没电了。面对比较空旷的一侧，鹰架率先倒下，就压在电线杆上，造成整条街的住户没电可用。外墙拉皮整修的墙面，水泥块掉落一地，帆布被强风吹得啪啪作响，声势相当惊人。灾损跟人损，怕的是这样而已，因为台风还没真正登陆。台风前脚才刚来，风力持续增强。 消防队获报赶到现场，也只能先拉起封锁线，让民众不要靠近，以免发生危险。风有多大？看看花莲知名东大门夜市，棚架已经被吹翻，还翻到另一个棚架上头。原本在棚内的电风扇变在棚外头，摊上的招牌摇摇欲坠，瞬间风力还将木板吹得乱飞。撞到我肚子。 被突如其来的木板撞到，非常疼痛，实在是相当危险。有摊商就怕自己的生财工具被摧毁，赶紧再来巡查一遍。看到那个人家偷那个照片就赶快过来。雨势强，风也不容小觑。花莲县政府和国防部商界的战机还有战车还在现场展示。虽然已经做好固定工作，但是难保其他棚架吹落物不会砸到这些军方展示。一阵阵的强阵风已经让迎风的基隆花莲酿成灾情。记者朱丁荣、吴彩勋，基隆花莲采访报道。